最新消息，在屏东市晚间经传爆炸声响，主要呢是在屏东加工出口区一间化学工厂，疑似因为化学药剂外泄发生了爆炸起火燃烧，从远处就可以看见浓浓黑烟是直窜天际，很多民众都说听到砰很大的爆炸声，10公里之外都能感受到，还有人以为呢是地震，现场附近开始传出恶臭，目前知道包括员工有74个人受伤送医，消防人员进场灌救时又发生爆炸，现场有5名消防人员重伤，其中一个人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已经殉职，目前还有消防人员受困。好，根据了解呢，事发地点是在屏东市金建路上某科技公司的仓库，傍晚突然开始窜出白烟，接着又传出了爆炸声响，警消获报之后派出了34辆的各式消防车以及66名的消防人员前往现场抢救，目前知道至少74个人受伤送医，那另外5名消防人员重伤，其中1名消防人员伤势严重，没有生命迹象，已经殉职了，目前还有消防人员此刻正受困在里头等待救援。那么屏东县府呢是紧急启动了大量伤患机制，抢救出来的伤患呢是送往了屏东荣总以及高雄长庚等医院来急救，有更多讯息我们随时为您插播报道。